哈喽各位战地好友跟 YouTube 还有脸书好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Dido。那我相信你们这两天有看一下，就是说 EA Live 的直播里面，那 EA 有提到，就是说他们的《战地2042》里面，它有一个新的模式，叫做我们姑且叫《战地风云》的传送门。那传送里面其实当中有提到很多东西，就是我之前讲《战地》系列的回归部分。那他有提到，就是说他的一些内容呢，它是属于免费更新的，就是免费的给大家。那首先呢，你们要知道，就是说任何的战地系列都有它一定的生命周期。我以下讲的生命周期，就是说当这个游戏已经没有在更新，已经没有资料片，然后什么都没有的情况下，这个游戏战地系列就它的寿命就到这一端了。我的定义是这样子，那之前的战地系列定义也是这样的，比如说战地三、战地四、战地一、战地五，然后他们的寿命就是到那个程度一样，就是官方已经不再更新了，官方已经不再管这个游戏了。当然不，外挂部分不要讲。哦，就是说官方已经不再管这个游戏，就是它的更新、它的资料片什么全部出完之后，那表示说，官方就是那个时候已经在研制下一款游戏的。我现在讲的是这个的时间点。你现在看一下，我是以下资讯，我完全是用Battlefield 的维基百科里面，然后去看一下，就是说历年来《战地风云》系列他们的寿命到底有多少？我相信这些是 EA 不会跟你讲的东西，戴斯也不会跟你讲的东西，很多人也不会跟你讲的东西。那不要说我在黑 EA，不要说我在黑戴斯，我们是按照数据在讲话。那 EA 他当然跟你讲，就是说他现在游戏还没试出，他当然跟你讲，就是说我会持续的更新，我一直更新给你一些东西。游戏模式呢，你可以免费玩，但是免费玩的当下呢，其实他已经挖了一个陷阱给你的。什么陷阱呢？就是，老话一句，就是氪金。我游戏模式给你玩，游戏模式给你玩，但是其他有些东西，你有没有翻到EA Dice，他不跟你讲这些内容这些细节？为什么他不跟你讲？因为你一讲之后，你就不会预购《战地》系列的游戏。为什么？你还要再花一副，还要再花一次钱？他当然不会跟你讲这些东西。所以说，他当然是希望说，我讲比较实在一点。年底的财务汇报，EA 的财务汇报，他一定要先让骗一些玩家先入坑再说吧。《战地五》就是一个历史。OK，好，我们现在回到主题。你现在看到的是《战地风云》系列的维基百科里面，那我们先看一下，它这边有讲说《战地》系列的所有的游戏，所有释出的一些时间点，哦，那什么时候发布？什么？我们现在讲是它释出的时间，而不是说它释出预告片的时间。我要先跟大家澄清这一点。还有就是说，它游戏本身的引擎，现在的引擎，寒霜引擎，仔细听。现在的引擎是更新版的寒霜引擎，不是最新的寒霜引擎。大家你要仔细听好哦，最新的寒霜引擎跟你更新版的第几版的寒霜引擎那是不同的，那是不同的状况。所以那时候我在那个在某个论坛里面，我有提到这一点，他们居然听不懂我在讲什么，他都会说我在胡说八道，那我也不想讲什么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说128人，如果你是用旧引擎的情况之下，更新版的寒霜引擎的情况下，其实我相信你会累。除非它是新的寒霜引擎，那是另外一回事的。但是 EA 跟戴斯，他们是商人，他当然会在原先的基础引擎上面这样，他只是更新你的游戏寒霜引擎而已，他不是全新打造的寒霜引擎。EA 戴斯他也不会跟你讲这个东西。为什么我会知道这些东西呢？我有在追 Tom Hansen 的直播里面，其实他讲了很多东西，但是网络上呢，没有人讲。OK，我们现在回到主题，你现在看到的这个是《战地》系列的所有发布的产品的系列的所有的释出的时间，也就是说，扣除首发预告片不要算，但是它全部的所有的内容，包括所谓的《战地三》的资料片，《战地四》，然后我现在讲的是正传。外包商的不算，就是强硬路线这个我们不要算。
哦，这个就是，哎，这个我们这个比较算强硬路线，我们正史，我们是算正史，不是算那些比较外传系列来讲，我们以正史来说，哦，战地一、战地五、战地二零时刃 ，OK， 我们现在看一下战地系列，它这边是讲就是它历年来所谓的寒霜引擎，我们用寒霜引擎发布的日期，我们就会知道说战地系列它大概隔几年它就会出一款游戏。我们以这样子来推断，你就可以知道《战地二零时刃》这个游戏你大概有几年的寿命，骗不了人。总归一句，EA他是个商人，他绝对也是要赚钱，他不可能因为说你买了某某的终极版游戏之后，然后就全部免费都送给你，都让你玩。我跟你讲，那是不可能的事情，我影片作证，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OK， 我们现在看一下，就是说我们从《战地三》《战地三》这边开始看。战地1942这边开始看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寒霜引擎的寒霜引擎的第几代哦？这边寒霜引擎2、寒霜引擎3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寒霜引擎，战地3是寒霜引擎2，战地4之后到战地2042，它还是寒霜引擎3哦，它并不是新的寒霜引擎4，并不是寒霜引擎4，所以说它等于是寒霜引擎3。然后呢，就从战地4开始到战地2042，也就是说它的确更新了寒霜引擎，但是它不是最新的寒霜引擎。等一下我点下去看你们就知道了。OK， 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就是说我们现在按照这个数据，看到数据再说。战地2011年是战地风云3，所以说它这一段时间是人家出了所有的资料片之后，然后它就停止了，然后再到2013年出了战地风云4。它现在放出的那个日期是正式释出的日期，哦，正式释出的日期。强硬路线我们不要讲，战地2013年出了，2011年出了战地风云3，2009年出了战地风云1942。你仔细看一下，这边总共有几年？2009年到2011年，总共不过两年的时间，他出了战地风云3，然后他是寒霜引擎二代。那2011年到2013年不过两年的时间，他出了战地风云4。2013年到2016年他出到战地风云1，也就是三年。那这三年，2016年开始他释出的所有的资料片，然后到2016年到2018年这两年时，这18年就出了战地风云5。2018年到2021年出了战地风云2042，以此类推，战地风云系列的游戏最多就是三年，最少就是两年。以此类推的话，那我相信按照这样子推算来讲，战地2042它的生命周期三年内，就是三年内，当它出现了释出了那么多模式之后的时候，我希望大家你们不要把 EA， 我不是我在黑 EA 代词，因为这是有凭有据。服务型游戏有个很有趣的地方，就是说，当他现在在研发这段游戏的时候，他已经在逐步在研究下一段游戏的，包括资料片，先把资料片搞好，搞好资料片这段时间，他已经在研发下一次《战地风云》系列的游戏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 EA 的股东他也要看你的数据 ，EA 代持投资者他也要有一些东西才可以投资跟 EA 投资给 EA， 这是很现实的问题。你们大家要想清楚，不是我在黑 EA， 因为这个游戏服务型的游戏本来就是一个氪金的游戏，它不可能让你一次买断。战地2042它不是买断的游戏。他虽然是什么东西都给你，他现在讲当然讲得很好听，我什么都给你，但是细的魔鬼就在细节里面。你到时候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看一下 Tom Hanks 他的直播里面，之前他就提到一点，我一开始不相信他讲的话，那个机械狗，他画了一张图，机械狗可以升级，上面会有一挺机关枪，对不起，那要氪金。那就很有趣了。那我之前很早就讲过了，战地2042最后都是一群人在那边操作机械狗，在那边操作那些宠物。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我之前的文章，我有凭有据，我说有一分证据，我说一分的话。未来我敢说，战地2042的寿命 ，EA 现在他现在是挖一个坑，让一些人去跳。
你那我不知道懂大家懂不懂意思？你看一下这边，它，但是它这一次它有个做得很好，是说它把旧的东西的确把它拉回来，然后也类似跨平台这样，就是PC 可以跟新的次世代主机可以一起玩。其实我觉得这一点我是很赞同的。这一点我就说这一点它做好，它做对了这一点。还有一个就是把单人模式把它拿掉，哦，这个我是这个我是很赞同的。OK， 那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。那我希望你们不要落入的 EA 代词他们的那个文字陷阱里面，哦，因为我认为不是我认为，每一代的战地系列都是这样子。当他把资料片、把一些东西模式全部都放出来的时候，已经就是停更了。简单讲也不是停更，就是这个游戏我已经不管了，就让你自生自灭。战地就是一个例子。战地一挂歌这么多，战地五挂歌也不少，战地二零四会不会有挂歌？你们自己摸着良心想。为什么我现在目前不买战地二零四？上一次影片你们有看到，就是那个电脑测试的一些需求里面，它已经秀出来一些电脑的测试的，那个我们可以都刚当参考值。但是你话要说回来了，现在显示卡也不好买，现在东西也。大家都跟着涨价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当然很多东西我们就不容易买得到。那相对的，大家想一下，你需要你要花那么多钱升级的电脑之后，然后又买了这么贵的电脑游戏软体，买了之后呢，然后呢再去游戏中被挂哥打。最重要的一点，大家仔细听好，所有的战地系列。他在游戏刚试出的那个时候的连线品质是最差的，所有战地系列刚试出的那个时候的连线品质是最差的，不光是战地三、战地四、战地一都是一样。第一次上线的时候，连线的那个品质是非常的差，我现在讲是连线品质，哦，任何一代都是一样，它会更新没有错，但是更新之后呢？按照我自己的经验 ，EA 跟 EA 代词的战地风云有一个很奇怪的特色，就是有时候你不更新，还有一更新 bug 反而越来越多，旧的不去呢，旧的没有改掉，新的 bug 又出现了。哦，那我这边，如果你们已经有遇过战地2042的，我相信等两个月之后游戏释出之后，你们再来看我这篇文章，你会觉得说当初为什么没有听我的话？对不起。我可能会买战地2042，但是我是对他的那个传送门的那个有兴趣，我对他那个有兴趣，我可能买，我可能是玩那个他那个，那其他的什么那个我可能就，我可能就没有兴趣了。但是我要买，我一定等到他最低价的时候。而且你们仔细看一下战地系列，他们的释出的时间大概都是在十月份左右，十月份到十一月份左右。好，你们这自己看一下，我们讲战地的。战地三十月二十五号，是不是？哦，战地三十月25号，战地四呢？3月23号，战地五呢？10月21号，是不是？几乎都是在十月份的时候，哦，几乎都在十月份的时候。那战地五也是，哦，它延到十一月。所以你们仔细看一下，战地一、战地五，他们几乎都是在十月份大概那个时候会释出。哦，战地三二十月份，战地一十月份，战地五延到一个月了，是不是？战地2042一样是十月，所以说为什么都会在十月呢？因为年底他们要缴财务报表。那他们一定会赶着在圣诞节之前，就是老外过年的时候，他要将游戏释出。那个时候是入手战地系列最好的时候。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很多游戏都是在打折，那个时候是入手战地系列的最好的时刻。那也是那时候每次战地系列在大改的时候，也是那个时候在每次在大变更、在大变动的时候的，那就是那个时候。战地五改了两次 TTK， 就是都在圣诞节。这个我印象太深刻了。OK， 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。那感谢大家的收听跟收看。那我也不怕你们去说我在黑 EA， 我是有凭有据，我是直接就我今天点出来。EA 跟代子不会跟你讲这些东西，他不会跟你讲说我的寿命大概游戏大概寿命有多少。
业是商人，他以赚钱为目的，他不是搞慈善企业的。我觉得大家要搞清楚这一点。OK， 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。那我感谢大家的收听跟收看。那就是这样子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